快乐乐，点在大家真逍遥。为何我犹原点在大海边，唱出心酸的歌谣？独想我心为你向前多随风飘，虽然是我包，心思这条条，人提点歌，一条一条，会当让我袂记心无聊。快快乐乐，点在大家真逍遥。为何我犹原点在大海顶，唱出心酸的歌谣？愈想我心头的皱纹孤单笑，为你向前多随风飘。虽然是我吧，心思这条条，那提点我一条一条，会当让我袂记心无聊。谢谢大家，谢谢柯承勋。来，承勋，这首歌曲，这首老歌原本应该就适合你唱的，但是呢，你用到一个真拖山的开口，他的 tempo 不是这样唱，你安尼摇，你安尼一拖，安尼心思急调调，你唱的时阵完全都是卡卡的，是不是 key 太低了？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？你如果再升个 key 呢，升半个 key 呢，是不是会感觉讲低音袂遐低，啊袂安尼就不会这样子拖呢？你觉得呢？你家己爱思考这个问题哦，好不好？哈、好，我们请阿德老师为我们做讲评。我先讲陈勋啊，就是你唱歌找到你的属于你的特色的那个方向哦，这个目标已经达到了，甚至你会让这样的一个特色哦，想办法让变成一个你唱歌的一个技术，就是有攻击的能力。但我觉得这样的特色其实需要时间来酝酿跟沉淀的啊。像比如这首歌，为什么听起来就是很刻意啊？就是你这些特色没有消化好的时候，你呈现出来的就会有一种不自然的感觉，这个要注意。好，